是在台南的情况，公车上面有扒手，而且呢魔爪还伸下了女学生。这个女孩子在搭公车的时候，一名男子突然把手就伸进了女学生的随身腰包当中，打算行窃。台南府城客运像平常一样载运乘客，这时突然一名女学生惊声呼救，正在开车的司机赶紧停到路边询问。伊可能也夹到了，又夹到了。原来行车记录器拍下稍早上车的男子坐在随后上车的女学生旁边，竟然趁着女学生闭目养神之际，伸出第三只手摸进书包里，想要窃取财物，被女学生发现，惊声尖叫求助司机。正义的刘姓驾驶赶紧报警，再将整辆公车直接开到派出所，将窃嫌跟被害人一起交由警方处置。讲对方的手去摸伊书包呢？紧急事故发生，事件发生，就是按照一般我们规定的那个一个报案流程。男子到案后极力否认行窃，不过女学生指证莉莉，警方认为男子设有重嫌，将他依窃盗罪嫌移送法办。